当我允许自己值得，一切开始丰盈。我曾经花了好多年，学会如何给予，给别人理解，给他人协助，给身边的人安全感。我习惯把别人的需要放在前面，而自己的渴望总是排到最后。我以为只要够慷慨，够体贴，够付出，终有一天宇宙会回报我这些努力。但奇怪的是，无论我怎么给出，我内心却总有一个角落是干涸的。那种钱不是没有人爱我，而是我不敢相信自己也值得被爱。有一次朋友问我，你为什么总是不敢接受？我一时语塞，然后笑着说，因为我怕麻烦别人。但那个答案我自己也不太相信。事实是，我不觉得我够好，我不觉得我值得，我害怕别人为我做什么，因为那代表我得打开心去接收，而我早已习惯了闭着手过生活。这样的状态，我自己也不满意。我常常问自己，为什么我这么努力了，还是得不到我想要的？后来我才明白，不是宇宙不给我丰盛，而是我自己从来没允许自己值得拥有。我把自己的价值绑在表现，在成就，在他人的评价里。只要哪一环卡住，我就觉得自己没资格去接受。这种内在的拒绝是那么深，那么细微，连我自己都没有察觉。直到有一次静心时，导师轻轻地说，你要允许自己值得，才能真正打开接收的大门。那句话在我心里炸开。我从没想过允许2个字可以那么有力量。我开始回想从小到大有多少时刻，我因为想要某些东西，却立刻告诉自己，你不够好，先努力再说。我几乎从未真正给自己现在就可以的允许。我总是在延后快乐，延后接收，延后爱。那一晚，我哭得很深，不是因为难过，而是一种被自己拥抱的释放。我终于敢说出口，我愿意相信，我值得。这样的信念起初很陌生，我甚至觉得自己在骗自己。但我没有退缩，我选择每天练习，每天对自己说，你不需要达到某个条件，你现在就值得。慢慢的，我开始发现生活有了细微但真实的改变。我接到以前不敢主动争取的案子，我允许自己在工作中表达需求，我开始从容地接受别人对我的善意与支持，而不再急着推开或假装不需要。最神奇的是，我的金钱流也变了。我不再害怕开口谈酬劳，也不再贬低自己的价值。当我从心里承认我值得被好好对待，世界也就开始这样对待我。这让我深深相信，宇宙从来没有吝啬。真正的关键是我们是否打开自己去接收，而接收的前提是你必须相信自己值得。这种信念像是种子一样，一旦种下去，会在生活的各个层面发芽。你会发现人际关系变柔和，因为你不再从匮乏中去互动。你会发现身体也变轻了，因为你不再用压力与否定来堆积疲惫。我曾以为改变是来自做更多，变更好，但现在我知道，真正的转变是当我静静地、深深地允许自己，我值得被爱、被支持、被祝福。那是一种最温柔、最有力的转化，不是从外在世界开始，而是从一个念头开始。我允许自己值得。当你真的这样相信，你会发现丰盛其实早就在你身边，它从来没有远离过，它只是在等你说一句我愿意。现在的我仍会有自我怀疑的时候，当那种声音出现，我不再抗拒，而是轻轻问自己，亲爱的，
是不是你又忘记了你有多珍贵？每次这样的对话，都是我重新与自己对齐的时刻。我们不是学会怎么成为值得的人，我们是学会怎么不再否认自己的价值。当这份内在的认可稳定了，丰盛就不再需要追求，它自然会靠近。当我允许自己值得，我就允许爱进来，允许金钱靠近，允许自己被照顾。我不再是那个永远撑着，总在付出的角色，我成为那个愿意站在阳光下，好好接收祝福的自己。那是我一直等待，却从未真正允许自己成为的样子。现在的我，活得柔软，也活得丰盈，因为我知道，当我允许自己值得，一切就会开始流动。我曾经很怕空白，怕没事做，怕没有目标，怕没有进展。那样的状态让我觉得焦虑不安，像是被世界遗忘，像是我失去了某种价值。所以我总是让自己忙碌，日程表排得满满的，行动计划一个接一个。我把充实当成安全感的来源，却没发现自己早已失去与内在的连结。空下来的时候，我感觉不到自己，只听见脑海里不断涌现的批判声音。你还不够努力，你怎么可以这么懒？如果你停下来，就会落后。这些声音把我推向更用力的方向，让我持续在匮乏的思维中追赶。我误以为只有证明自己是有用的，才值得被爱、被看见、被支持。直到有一天，我真的什么都做不了，身体疲惫，心也无力。那是一种完全被耗尽的状态，我只能躺在床上，什么都不想做。我记得那时窗外下着雨，整个世界安静的出奇。我就这样盯着天花板，第一次任由自己什么都不做。就在那样的空白里，我感受到一股前所未有的东西，不是情绪，而是一种很深、很稳的在。它没有声音，却像海一样宽阔。我突然明白，原来空白不是空虚，它是生命正在酝酿的沈静之地。那种沈静不是什么都没发生，而是一切都在无声中整合、转化。我以为的停滞，其实是转折点的准备。我害怕的空白，其实是宇宙调频的过程。从那天起，我开始练习与空白共处。我让自己安静地坐着，不急着产出什么。我关掉手机，走进公园，只是看着风怎么吹过叶子，阳光怎么落在地上。我开始感受到一种新的节奏，不是来自效率、目标、进度表，而是来自身体与灵魂的对齐。那种节奏很慢，但很准确。在这样的沉静中，我反而开始听见自己的真实声音。我知道什么才是我想做的，什么才是我想成为的。不是因为该做或该成为，而是因为那就是我。以前我太习惯向外寻找答案，问别人该怎么做，问数据怎么说，问世界的标准是什么。但在空白里，我终于有空间问自己，你想要什么？这个问题慢慢地、温柔地打开了我与丰盛的通道。因为丰盛从来不是来自外在的努力，它来自内在的清晰、安定与开放。当我不再用忙碌来定义自己的价值，我也就不再恐惧休息。我允许自己空下来，不是因为我完成了什么，而是因为我正在接住自己。这样的允许改变了一切。我开始吸引到更适合我的合作与资源，不是因为我去追，而是因为我够安静，才能听见宇宙对我说，这个是为你准备的。我学会放下对控制的执着，学会信任直觉与流动，学会知道不是每一刻都要做什么，
有时候，什么都不做，才是最深层的创造。我曾经以为，成功的人是永远在前进的人，但我现在知道，真正与丰盛对齐的人，是愿意停下来倾听的人，听自己的心，听宇宙的节奏，听那份不喧哗却真实存在的引导。我们都活在一个崇尚速度与产出的世界里，但灵魂有它自己的时间表，它不急，它不赶，它只在准备好时绽放。而我们唯一需要做的，是不要用抗拒去堵住它的路。当我开始感谢空白，我也开始发现，每一次空白之后，生命都会以新的方式呈现自己。我开始懂得欣赏那段没有明确目标的日子，因为那些日子让我靠近了更真实的自己。我也不再恐惧没有方向，因为我知道，只要我回到中心，方向自然会出现。现在的我依然会遇到空白期，但我不再焦虑地填满它，我会让它存在，甚至欢迎它来临。因为我知道，当我不再抗拒空白，丰盛就在沉静中成型。它在安静里铺陈，在无声中诞生，在我最深的信任里缓缓靠近。我花了很久的时间才学会信任，不是那种理智上知道该相信的信任，而是从心底深处真正放下怀疑的那种信任。一开始，我总是对自己的人生充满设防，我怕出错，怕被骗，怕失控，所以我习惯预设最坏的情况，以为这样能保护自己免于失望。但这样的心态让我活得小心翼翼，每一步都踩得很紧，每个选择都背负太多压力。我想控制所有结果，想预测每一个变数，却不知道，其实我真正害怕的是我无法掌控这件事本身。那样的状态就像不断紧握着拳头，不敢放开，也接不住什么。直到某一次，我经历了一场意外的失败，是那种你计划的再缜密也无法避免的剧情。我顿时觉得世界失去秩序，我努力维持的安全感一夕之间崩塌。我在崩溃的情绪里做了很久很久，直到我什么都不想做，什么都放下。那时，我突然有一个念头浮现：如果我什么都不能控制，那我可以做什么？那个时候，只有一个答案：信任。不是因为我准备好了才信任，而是我别无选择，只能选择信任。信任某些事情的发生是有意义的，信任自己会撑过去，信任宇宙还在我这边。那种信任一开始很勉强，像是破碎中的祈祷，但就是从那个时刻开始，一些小小的奇迹悄悄发生，有人主动来帮助我，原本卡住的事情意外的松动，我甚至感觉到心里有一个角落不再那么恐惧了。我开始意识到，信任不是结果之后的选择，而是结果出现之前的邀请。当你愿意先信任，你就在告诉宇宙，我准备好了，来吧。那是一种频率，一种能量上的开口，是一种柔软的、坚定的、不再设限的状态。从那以后，我开始练习信任，信任自己的直觉，信任来到生命中的人事物，信任自己就算跌倒，也能站起来。信任不是盲目，而是一种深深的明白。明白不是每件事都会如愿，但每件事都会如实为你带来一些什么。它可能是提醒，也可能是礼物。有一段时间，我的收入不稳，旧的合作终止了，新的还没开始。我非常焦虑，开始怀疑自己是不是哪里做错了。但我强迫自己停下来，静静地问，如果我相信一切正在为我展开，
那我现在会做什么？答案不是更努力去找案子，而是让自己先稳定下来。我开始用心照顾自己，重新整理生活的节奏。我让自己好好吃饭、睡觉、呼吸，告诉自己，你的价值不是靠产出证明的。没过多久，一个比我预期更好的合作主动找上门。对方说，他观察我很久了，等的只是我准备好。那一刻，我深深明白，真正的丰盛不是从我焦虑时追来的，而是从我稳定时吸引来的。这份稳定来自信任，信任宇宙的节奏，自己的直觉，事情的时间点。每一次我选择信任，我感觉自己都站得更稳一点，呼吸得更深一点，而宇宙也在那里等着我说，我相信你。从前的我总以为丰盛要靠拼命才能得到，但现在的我知道，信任本身就是一种最强大的邀请。当我把焦点从恐惧转向信任，我就打开了一道新的门。那是一道让灵感涌现、机会靠近、支持自然出现的门。而我所要做的，不是逼自己多做什么，而是不再怀疑自己值不值得。我值得丰盛，我值得被爱，我值得顺利。这不是骄傲，而是一种与宇宙同步的自觉。每一份信任都是一份静静种下的希望，它也许一开始没有声音，但它会慢慢长出光来。它会在你最需要的时候带来支持、机会或一个转机。现在的我仍然有怀疑的时刻，但我不再责怪自己。我会停下来对自己说，没关系，我理解你不安，但我们可以选择信任。这样的信任不是一夜之间完成的，而是一点一滴，透过每一次选择慢慢建立。信任是一种选择，也是一种能量，而丰盛只会在你准备好打开手的时候走进来。所以，当你不知道下一步在哪里，当你站在一个不确定的交叉口，请先给自己一个最温柔的选择。相信你会找到路，相信你值得拥有你渴望的生活，相信宇宙其实一直在回应你，因为你知道，每一份信任都是对丰盛的邀请。曾经的我把人生当作一场征服，我要努力变得更好，走得更快，达到更多。我以为只有这样才不会被落下，不会被遗忘，不会输。我对自己很严格，我要求进步，要求坚强，要求不能松懈。我习惯在心里对自己说，撑住，你还不够好。这样的语气在我成长过程里早已内化，它像是某种保护机制，让我看似强大，却常常在夜深人静时感到疲惫与孤单。我没有察觉自己其实一直在对抗生命，对抗自己的情绪，对抗身体的讯号，对抗无法控制的流动。我试图驾驭一切，却不断失去与此刻的连结。直到某天，我遇见一段文字，那句话说，你不用再逼自己成为谁，只要开始温柔看待生命，它就会回应你温柔。我愣住了，温柔这两个字像是在我心中轻轻敲了一下。那一刻，我才发现，我对这个世界的苛刻，从来只是我对自己残忍的投射。于是我开始尝试用温柔的眼光看自己，不是用标准，而是用理解。当我做不到的时候，我不再责怪自己，而是问，你是不是太累了？当我拖延的时候，我不再骂自己懒惰，而是问，你是不是需要休息？这些自我对话改变了一切。我不再是那个随时准备鞭策自己的人，而是那个愿意牵起自己手，陪自己慢慢走的人。我发现，当我越是用温柔看待自己，
生活也开始变得温柔起来。事情依然有挑战，人际依然有起伏，但我不再感到那么慌张，因为我知道，不管发生什么，我都会站在自己这边。我也开始用同样的方式看待过去的自己。我不再苛责他为什么不成熟，不够勇敢，总是重蹈覆辙。我看着他，就像看着一个曾经跌倒，但始终没有放弃的孩子。我说，谢谢你愿意撑过来，现在我来照顾你了。这样的转变让我重新与自己的历史和解。我开始理解，原来每一段混乱，每一场低谷，都是生命在对我说，你可以更温柔。我也不再那么渴望马上就好。我开始允许事情慢慢来，让生命有它自己的节奏。我不再急着解决每一个问题，而是学着先让自己安定下来。而神奇的是，当我不再急着修好一切，事情反而一个一个开始转动了。不是因为我努力改变它们，而是我不再用对抗的能量去面对它们。我深深体会到，温柔是一种创造的力量。当你不再恐惧，不再急，不再怀疑，那份空间就会被光填满。以前的我以为要靠强硬才能得到想要的，现在的我知道真正的力量是柔软里的坚定。我可以流泪，也可以前行；我可以不完美，也可以被爱。这样的我开始散发出不同的能量。我吸引到的人更真诚，更安心。我经历的事件更有节奏与支持。不是因为我变成什么人，而是我终于停止逼自己成为别人。我开始用温柔的语言说话，开始用温柔的眼神看世界。我对植物有了更多耐心，对陌生人有了更多理解，甚至对那些让我痛过的人也开始放下指责。不是因为我遗忘，而是因为我释放。因为我知道，当我选择温柔，我就选择了爱、宽容与自由。而当我活在这样的能量里，丰盛就自然靠近了。我不再用力要它来，它自己来了。它透过意想不到的邀约、支持、合作、灵感出现，像一场自然的开花，不需催促，却准时绽放。现在的我还是在学着温柔，有时候我还会陷入旧有的紧绷，但我不再批判自己。我会深呼吸，然后说，没关系，我们重新来过。这句话是我给自己的祝福，也是我与生命之间最温柔的约定。当我开始这样生活，一切真的开始绽放，不是轰轰烈烈的展开，而是一种静静盛开的喜悦。我学会不再赶时间，而是享受每一刻的展现。我学会不再评价高低，而是感受事情来到时的温度与意义。我学会不再质疑自己，而是相信每一个现在都是丰盛的预兆。因为我知道，当我开始温柔看待生命，生命也开始用最温柔的方式回应我。一切在不疾不徐的步伐里，悄悄地、稳稳地绽放了。我们常常以为要拥有丰盛，得先强大，强大到可以克服一切，不依赖谁，独立自主，不动摇，不惧怕。我也曾这样相信，甚至努力活成这样的人。我把自己撑得很紧，做决定时总是理性优先，不轻易流露情绪。我怕别人觉得我脆弱，更怕自己承认那份脆弱。因为在我内心深处，总有个声音说，你要够坚强，才有资格被尊重。于是我用力生活，用力表现，用力忍耐。看起来一切都还不错，我的生活有条不紊，能干自律。但只有我知道，那些撑住的样子是多么消耗。直到有一天，
我真的撑不下去了。那是一场再小不过的失控，一封未预期的拒绝信，一通让我无力的电话，或是一句让我瞬间崩溃的话。我的情绪就这样溃堤了。我一个人坐在房间里，泪流不止。我没有生气，也没有怨谁。我只是突然很清楚地感受到，我不想再那么硬了。那一刻，我没有勉强自己振作，我只是在那里好好的让自己软下来。我开始哭，不是为了谁，也不是为了结果，而是为了我长久以来压抑的自己。那是一种很奇妙的感觉，明明正在流泪，心却莫名轻盈。我忽然懂了，这个柔软不是脆弱，而是我终于停止与自己为敌。原来柔软不是倒下，而是回到真实，不是放弃，而是允许。允许自己有情绪，有渴望，有失控的时刻，也允许自己值得被爱，不论处在什么状态。从那一天开始，我不再以强不强衡量自己的价值。我开始问自己，你需要什么？你现在好吗？我开始听见那个以前我不愿倾听的自己。他有点敏感，有点慢，有时不够效率。但他是真实的，是活生生的，是一直在等我张开手拥抱的那个自己。当我越来越愿意让心柔软，我发现我开始能接住更多。我不再一味拒绝帮助，而是学会说谢谢，我愿意接受。我不再总是急着证明，而是学会说这是我真正的感受。我不再只关心结果，而是开始享受过程中的连结与流动。神奇的是，那些我过去很努力才想达成的事，在我停止用力之后，反而自然靠近了。人际关系开始变得轻松，合作机会一个个浮现，甚至收入也稳定的提升了。我才真正明白，不是因为我变强才有这些收获，而是因为我变得可以接收。接收爱，接收支持，接收宇宙给我的一切好事。而接收这件事的起点就是柔软。当你的心是柔软的，它就是打开的。它允许能量进来，允许新的可能靠近，也允许过去的伤口被疗愈，而不是一直紧闭着自我保护。我开始相信，柔软是通往丰盛的门，因为丰盛不是来给你防御的，它是来滋养你的。如果你的心关着，那些滋养就进不来。这世界教我们要强大，但生命其实只想要你真实。强不是你的任务，诚实才是。你可以有界限，也可以有情感。你可以有智慧，也可以有温度。现在的我仍然有被触动、被挑战的时刻，但我不在第一时间关起自己，而是允许自己先柔软，再思考如何行动。这样的我反而更稳、更准，也更轻盈。我知道我不需要处处完美，我只需要保持一个打开的心。这个心可以感受，可以流动，可以创造。也正是这样的心，吸引来了我生命里越来越多的爱与丰盛。现在我每天早上起床，会在心里对自己说，今天我选择柔软。我不再怕这样的选择让我失去什么，因为我知道真正属于我的东西只会在我最放松、最敞开的状态下到来。我终于明白，心一旦柔软，丰盛就会自然靠近。它不是你的去追的东西，而是当你停止对抗，开始相信，开始愿意，它就悄悄地来了。一点一滴，透过你对自己温柔的眼神，温柔的选择，在你身边静静开花。感谢你听完我的影片，
如果你觉得影片有帮助到你，欢迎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可以持续与你分享。也可以在评论中留下你的想法和经验，或是将影片分享给你的亲友。再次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